今天一开始看起来就好像没有换衣服的样子，因为我要来直接购物给你们看，教你们怎么直接买韩国的东西。很多人买韩货呢，通常都是通过韩货卖家或是韩货代购之类的来去买，这个网站就可以直接买，而且它就是韩货，然后直接寄到你家。它比较偏向上班族，然后比较优雅路线的，也还蛮多很实穿的。那因为网站就是中文，应该一般人看了就会懂。分享一下从头逛这个网站、注册、购买之类的小分享一下。好，你点到这个网站的时候，往下滑就有非常多看起来很好逛的东西，从洋装啊，然后一般就是你想要穿的一些单品啊，一直到贴身衣物啊。我跟你讲，它有些贴身衣物我觉得真的还不错，夏天还蛮必备的嘛。还有一些轻塑身的东西，包包啊、帽子啊都有，饰品耳环也都有，袜子、鞋子、皮带，好，都有，真的可以好好大逛一番的感觉。网站我觉得它洋装还蛮多的，你逛一逛也会发现有些地方呢，衣服图片的下面会有非常非常多的颜色，就是它有那个色彩列出来，点进去确实也是非常非常多的颜色。毕竟我逛了这么多的购物网站，这个网站就是算是看起来会想要继续一直逛。内搭裤裙还不错，塑身裤、背心啊，这鞋子、包包好像看起来也不错哎，饰品也不错。好，那这个内搭裤，我觉得这内搭裤不错哎。我买的内搭裤，内搭裤我就买了两个颜色，有些它会显示中文，那有一些它是韩文，那它图片上什么颜色下面也会写那个韩文，你可以稍微对一下。基本上大部分都是中文，浅显易懂。这洋装真的很多呢，大部分都很优雅，非常多上班族可以穿的，去婚宴啊，然后去一些比较重要的场合啊，见长辈啊，就是完全很 OK。跟很多韩货卖家比起来，我觉得有稍稍便宜呢。它有些洋装，要是韩货卖家来卖的话，确实会再稍微贵个几百块。我觉得这网站大家真的可以去逛一下。好，它真的太多，就是不行不行，我一定要克制一下，我要精选一下。其实有些我本来很想买，但是它有些就没货了，可恶！所以看到要赶快去买，好不好？总之呢，我买了以下这些。内搭裤，然后洋装、长裙、撞色的上衣，还有长洋装。OK， 我一共买了七件，结账，您的订单已成功提交。然后它会有这个订单号，记下来我觉得会比较好啦。我都会习惯记，收到的时候呢，就是好来了来了，收到了，收到了，好，就是这样。然后打开，拆包裹都是兴奋的。一共七样，哦，我的这个蕾丝裤，先来打开看一下。这个蕾丝，我觉得这样看起来还蛮细的哎。这一种的我比较没有，还蛮开心的。好，然后黑色也是，黑色也是同款。这个喜欢真的要赶快买呢，毕竟这好用嘛，夏天就是裙子，有时候真的很需要。平常就是会用这些东西。再来是。买一件稍微比较复古一点感觉的，看起来好像很显瘦哎，它布料的感觉还蛮夏天的，好像稍微有一点点透，但是不知道穿起来会不会，因为有些衣服就是看起来好像有点透，但穿起来不一定。这一个上面就是整个是这个颜色，然后这个好几个颜色我觉得也还不错，撞色很多人都可以穿的 size。 它包装上面就是有它的 logo 跟它的那个型号。好，我的裙子，这个是有内里的，等一下穿来试看看。再来，粉肤色的吊带连身裤，摸起来还不错。再来试，好，这个比较有民俗风的感觉，我觉得它有那个蕾丝去配，带一点民俗风味那种小花的感觉，还不错，又很清爽。OK， 来试穿。我要先来试这内搭裤，如果里面搭得好，就是心情真的会非常好。我觉得它就是做有点那种蕾丝无缝，而且弹性还蛮好的。如果说你怕裙子太短，然后稍微如果有一点点飞起来的时候，它就只会看到这个地方。我就觉得它还蛮漂亮，只是它的一个就是透的，因为是蕾丝，白色就要穿白色啊，黑色就是内裤就穿个黑色，当然就是这样去搭就会是最好，蛮美的啊。可以试试看看，感觉好像有点不同哎，但是我觉得好像也还蛮不错的。然后这个包覆的很不错。好了，那我就先来试穿这个了。其实有点期待，因为
我比较少这样子，就是复古然后深色的衣服。但是因为今年呢，肩膀它都会有一点蓬蓬折痕的那种设计，就觉得还蛮喜欢的。哇，我好优雅哦。它就是让整个身形有一种好美的感觉哦。它旁边有开叉，它这个版型也是有帮你修饰小腹的感觉，就是有点那种 A 字，所以就是它这边就是也帮你修饰，然后这边也帮你修饰，然后包括它这边整个都有帮你修饰。我觉得这件真的是大部分人能穿的显瘦修饰款。哦，整个腰变得超细超细，走过去就好像飘过去一样，有没有？它是抓皱，但是它就只是一个设计，完全不崩。你看它就是整个就是都还有空间，然后它这也是有点弹性的感觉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后面也很不错啊，就美啊。布就是这样看过去好像是有透感的感觉，就是阳光下面，但是其实穿起来完全不会耶。这样有透吗？有吗？看不出来。就是这件真的很舒服，很适合夏天，而且它又修饰的非常好，有气质。那个包包，这完全好像去哪都可以呢。这件整个就是非常的舒服。好，这件满意，真的很满意。上衣跟裙子，我当时就搭好，想说要这样配。然后这件裙子它后面是羽毛松紧。然后前面就是就会很漂亮在那边。那这一件呢，我原本也想说我要搭那种比较合身的牛仔裤，然后他就会看到就是有这样子的设计。这件裙子也还蛮多颜色的，但是我就是想要一件白色这样的裙子。女生就是要必备一些像这种伞状裙子，因为它飘逸起来真的就会，你有时候一个转身，一个风来了，就会这么美。这种的话，我觉得有一点点小腹它还是会修饰。当然，如果说小腹太大的话，你就自己要注意一下了，就是让你臀部看起来很翘，是真的。有那个曲线。对。然后这件上衣我觉得颜色也很美。嗯。穿这去家长会就搭过全身了，幼稚园家长会的感觉。优不优雅？美不美？它有那种装饰有变化，我觉得这样搭真的很美。哎，这件可以呢，这个真的很可以。让我想到那个卫生棉广告。卫生棉广告吗？大概白色。有哎，有哎，表现非常清爽、无负担、舒服的那种感觉，真美。清爽系女孩，是不是？其实我当时黑色跟这个颜色很犹豫，我夏天就很想要清爽，然后浅色系。哦，它里面没有内里，所以里面不能穿深色的。反正我觉得这里面可能就是搭个 T 恤，是短版或是更长的，在里面我觉得其实都还蛮轻松。你真的觉得好像会有那种透感，那你就只好就是再穿个连搭裤。那因为基本上这个非常的宽松，就还蛮喜欢的。然后它又有口袋，口袋就是加分，还蛮可爱的啊，我觉得蛮可爱的。设计是稍微有点架，你看起来就是比较瘦一点的感觉。本身就太瘦的女生呢，我是觉得你可能选浅色，然后外再加一个白色或者是亮色系的 T 恤就 OK。 嗯，蛮利落剪裁，看起来就很舒服。其实搭布鞋就可以了，只是我的布鞋刚好在楼下，穿另外一双普通布鞋好像也很可爱。好，整个身体有修饰拉长的感觉，我觉得大部分女生真的都会适合的，还不错，真的不错。韩货会受欢迎，就是因为很多韩货剪裁利落，然后就是真的很多女生都可以穿的那种感觉。它这个又可以直接让你收到，如果说有货的话，它就是5到7天就可以收到；如果没有现货的话，就是等2到3周，就是比一般就是韩货卖家去帮你订都还要快，非常可爱。我之前很浮夸，然后自己超清爽的。好了，来最后一件，这个稍微有点民族风的感觉。好，直接穿上去没有绑的样子，就是这样子宽松的感觉。然后它裙子就是伞状的，那孕妇可以穿那个绑带，我觉得也算是精致。你要记住不要把它绑太紧，你至少要有一点空间，
然后让它就是可以就是随意摆动一点点的感觉，其实腰会看起来是最细的。就算你天生是直筒腰的人，会让你修饰的衣服你就不要绑太紧，然后自然就会看起来是很有腰身的。如果说呢，你觉得你在腰以上的地方看起来是比较肉的，你想要修饰，你可以让布就是这样子靠近中间打折的感觉。后面如果想要看起来比较纤腰一点的话呢，你就是把这些皱褶往后拉一点，往这边集中，你整个腰是那种被收进来的感觉。你穿搭就是有一点点小细节不同的时候，那个整体的感觉就会不同。好，这样子，这件裙子有内里，所以这就比较不用担心它会透。这也是闪状的，很美。美。这一件搭腰包还不错，夏天长边包好了。OK， 这就有一种我要去野餐的感觉。嗨，拜，我要去野餐喽。它就是碎花感觉，条纹当然就是也会帮你修饰，所以这件我觉得真的还不错，很休闲的洋装之美。这一件的话，我觉得一般上班族可以穿，就是很舒服、很轻松之外，也不会有那种太过严肃的感觉，然后休闲也很适合，然后随性跟朋友出去吃个饭也很适合，婚礼似乎也很适合，因为夏天嘛，上面有一点红色，就是带一点喜气。这家确实还不错，我穿完了。今天套数好像没那么多，我应该再好好去逛一下。你们也自己去好好逛一下，好不好？开买啦！自己明明就想赶快先去试穿，就这样子喽，拜喽，拜喽。